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破烂蜗牛。这里提醒一下朋友们，不要随意的自己拆机，电器内部都有电容，断电情况下还是可以放高压电的。随意拆机有被电击带来危险的可能性，尤其是不懂电路的小朋友，一定不要乱拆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这个顾伟的1830D 直流电源呢，大多是工厂、电子爱好者、合作维修的朋友用的，因为质量稳定、体积小一些，不占太多地方，所以用的比较多。这些是朋友发来的样品，有工厂倒闭之后清算出来的，数量比较多，能赚钱，但是我没接，原因一会儿再说，我们先拆机看一下。这个上面是它的标牌和型号，这边是它的一个调节按钮，左边是电流，右边呢是电压。中间这个按钮，请懂的大神在评论里边告诉我一下，谢谢。左下角这个是开关，右边这3个是接线柱，左侧的是负极，右侧的是正极，中间的是地线。这个钮在运输过程中很容易不小心折断。我们看一下后边，它这个是110伏和220伏可以通用的，但是我没有110伏的电源，所以就只能测220伏的是否能够正常用。它的外壳有磕碰的变形，但是不是很严重，因为它这个外壳很硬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拆开看一下。它一共是左右6个螺丝固定的，这个设计的很好，是因为它前面的卡子可以正好卡住，设计就是这样的。好，打开外壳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大家拆的时候要注意这个卡子。这个卡子你拆的时候不小心容易，这个是它的接地的地线，是电路直接接到外壳上的。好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线路板。好，看一下里边。看一下，它这个线是铜的，铜线包，很沉。看一下前面的角度，这个就是显示的，管显示的线路板，这个是管调整的。然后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正规的工厂用的这个热缩膜是125度的，就是防止你里边发热之后它会软化。看一下变压器的标，这个是里边的板子，大家注意一下这些空位，这些空的位置。这种空的位置是为了给它以后升级用的，厂家升级后就直接能够成为后期的1850型号。整体来说的话，做工还是很好的。这个是正面的，看它弄的这个塑料的贴纸。对，大家再注意一下这个散热片，这个散热片是整体是铝的，很厚很结实，但是还是容易在运输途中在受力的情况下被挤压变形。外壳加固的框，这个卡住外壳的塑料卡子也是容易在运输途中损坏的。好，机器就拆完了。我不接这批货的原因说出来供大家参考一下。这个型号的内部变压器太重，运输中有3个点很容易运损，后面铝散热片容易变形，前面接线柱容易断裂，外壳塑料卡子容易折断。这3个点不管包多厚，
因为惯性的原因还是容易出问题。虽然能赚钱，但是万一有运损，不够赔客户的钱。所以说很多事儿只是看起来很美，不能做的。这个电源新的采购价大概800元左右，淘宝二手150到160，闲鱼100到150不包邮。有79元的标价，但那不是真实的，是故意标低吸引人去问的。所以这几台样品我预计定价95元包快递卖出，但只能发京津冀江浙沪，其他地方不能发，因为太容易摔坏了。我们看一下接上电的效果。好，看一下右边这个是电压，没问题。这个是显示的选择钮，往下是显示电流，上边是显示电压。好，没问题。这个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的话，请一定记得点赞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。谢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